救护车上紧急抢救清大教授李嘉伟，坠谷32个小时之后终于获救。救难人员抬着担架从山谷中救出李嘉伟，医师认为坠落30公尺高的山谷浸在溪水中没溺水，全身湿冷又没失温，堪称是奇迹。找到了这种高蛋白高脂肪的海底鸡啊，整整4天吃完，每一天呢我就吃3次，除了吃点肉之外，细嚼之后我就喝点它里头的油。而这漫长等待救援的时间，除了有强大求生意志，靠的就是这一罐海底鸡罐头，让它能够进食补充热量，颤抖等待一线生机。但罐头里面明明装的就是鲔鱼，为什么会取名海底鸡呢？它比美陆上的鸡肉啊，好，因为它是鲔鱼，在吃的那个过程当中呢，会觉得说，哦，它比美那个陆地的鸡肉还要美味，像不像鸡肉？像，蛮像鸡肉的。热乎乎的火锅加入各式配料，这其中也有取名的学问，就像是燕饺，也不是用燕子肉包成饺子那么简单。馄饨的四方皮，然后呢，它把它里面加了馅料之后，把它卷起来，然后对折，对折的时候就会像燕子的尾巴一样。料理取名的学问要有创意，要吸睛，也意外让教授微生的食物成了讨论话题。记者杨格、蒋玉琪，台北新竹综合报道。